嫂子有妊娠高血压，哥哥用 AI 看病，说吃药造成胎儿畸形。前世，我收集医学铁证，说服嫂子偷偷吃药，平安生下健康的侄子。可侄子一旦感冒咳嗽，嫂子就怪我让他吃药，我便被妈妈辱骂，哥哥殴打。对你嫂子不学无术，找不到媳妇，他们一气之下联手砍死了我，拿着我的存款，逍遥快活。在睁眼，哥哥拿着 AI 出来的药物副作用叫嚷，这样不能吃会导致畸形，造成流产的。我赞成哥哥说的有道理，不信 AI 信兽医吗？对，他妈的，他就是个兽医，充当人医。哥哥义愤填膺的把医生开的单子扔在地上，还真以为我们好骗，现在只要 AI 一下全都出来了，我都能当医生了。嫂子妊娠高血压，摸着晕乎乎的脑袋，真不吃药吗？在得到哥哥的准确回答后，嫂子把期盼的目光投向我，我直接略过，不搭理他。嫂子清了清嗓子开子，亲，我要怎么办？我瞪大个子满是惊讶，哥哥不都是说了吗？还怎么办？哥，你说嫂子是不是一傻傻年？哥回应，对，你嫂子就是太傻了，怀孕前面没高血压，怀孕后就有高血压了，骗鬼呢。行了，小静，你确实需要去静一静。嫂子卢静又看向不远处，正在熬制草药的妈妈只能躺着去休息了。妈妈也是无比赞同，哥哥用所谓的老方子来治疗头疼头晕，嫂子喝着苦涩的草药，委屈的看着我，又想要害我。上辈子我那么帮他，可他不仅不感激，我还在侄子生个小病的时候被刺。我明明是他们溺爱侄子，造成侄子的无法无天，臭名远扬，找不到媳妇，就联手砍死了。我拿着我的几十万存款快活生活，这个冤大头实在是不想当了哥哥蠢的。用 A2 搜索药物副作用，那我也不会再劝了。他能耐，他会看病看死活。该嫂子被妈妈端着碗又咕咚咕咚喝了几大口，看着碗里黑乎乎的草药，他终于开口问我，贝贝，你在网上搜妊娠高血压，不吃药的后果是啥？我眨巴着懵懂的双眼，啥意思？你手里的不就是草药吗？嫂子哑口无言顿了顿，我看妊娠高血压不吃降压药会有并发症，还会引发子痫倒在地上，抽好吓人啊。我心里一寒，所以在前是嫂子也不是不懂，只不过是他不敢顶撞哥哥，就让我当出头鸟。盘中肉，我装作一副恍然大悟的神情，大声叫妈妈过来。妈，我听说艾草熏肚脐也能降血压，你来给嫂子弄弄呗。妈妈很乐意，拿出来好几根艾草就开始熏嫂子，被熏得眼睛流泪，连连咳嗽。我躲得远远的，以防被烟熏到。哥哥还夸我懂事，晚安。吃饭的时候，嫂子拿熏艾草的事来阴阳我，熏得我一直咳嗽，对肚子不好吧？夸我懂事的哥哥不夸了，命令我在这个暑假也别学习了，全方面全方位的照顾嫂子。我真的会谢，但也立马做出保证，会照顾好嫂子，毕竟是咱妈的大孙子。妈妈笑得合不拢嘴，夸我会说话，你照顾静静是应该的，但是不能耽误学习，考上个好大学，嫁个好人家，你侄子才能跟着沾光。我笑着表示，当然了，以后侄子的衣食住行我都包了，哥哥炫耀娃还得去留学呢，这费用我包嫂子阴阳。别说大话哦，你再说一遍。我拍下来，搁住镜头，我又说了一遍。嫂子高兴极了，这可是证据，证据有个屁用，我有钱，你们还没命，来花泥。嫂子喝了草药，2天血压竟然下去了，她高兴的不得了。哥哥自负拿出来，人工智慧，又是一顿吹捧，这玩意儿到国外了，全世界都在狂欢，厉害的都出了 A2 教程，在网上卖钱，像咱们就好好利用就行了，方便生活。嫂子也点头，你说的对，看病吃药的钱，还不如买点衣服穿穿呢。莫等2天，嫂子又出现头晕头痛的症状，反反复复的，半个月的时间，血压持续升高。嫂子突然发现她的脚踝水肿了，嫂子给了很好的解释，怀孕了都这样，很正常。嫂子说什么都会得到正常的2个字的回答，她不说了。又过了1周，水肿的地方多了蔓延到小腿，大腿越来越严重，她坐不弄了。嫂子给 A2 把自身情况发了上去，全都告诉她，妊娠高血压必须得吃药，她不演了也庆幸，现在还孕早期吃药就能控制。嫂子为了合理的吃上药，把妊娠高血压并发症的图片发到我们4个人的家庭群里。哥哥妈妈啥意思？我看戏。嫂子实话实话。哥哥飞快的发了一句，这和你高血压有什么关系？你别瞎在网上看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特别是某小书就会糊弄人了，一堆打广告加群卖保健品的，你别信。嫂子不甘示弱，我是从你说的 A2 上面看的哥哥，让嫂子把截图发过去，几秒钟后发标猪脑子。你看你问的问题，你说你有妊娠高血压，还有水肿，谁给你下的审论？你自己下的，你没有高血压，好吧？水肿是因为你最近吃的盐多了，少吃点盐，多泡泡脚。最后还补了一句，孕妇少看点手气。哥哥真是理论鬼才。
我和妈妈都在群里表示了赞同，嫂子也暂时的安分了1周。可她每天都头疼的像撞墙水肿的面积扩大，恢复的超级慢，只按压后会出现明显的凹陷。她开始找了帮手，嫂子叫来了她娘家哥哥卢振和嫂子黄淼。卢振和黄淼的范儿拿得很高，摆明了是来吵架的。我妹子给你家生孩子多伟大，多辛苦，她的身体和小孩的健康都是同等重要，得了病就得吃药，你怎么不让她吃药啊？许涛，你当初可是向我承诺好好照顾，静静的，现在做的这是省事哥哥陪笑。哎，大哥，你不了解事情，别正生气，就连嫂子也埋怨。大哥，你别这么凶，让你们来，不是让你们吵架的，更不是让你吵我老公的，你不能好好说吗？卢振无语，黄淼翻白眼，静静，你说这话我们可不爱听了，来帮你，你咋还来拆你亲哥的台相起来你老公了？嫂子也无语了，你也知道是我亲哥，我和我亲哥怎么说话，轮到你这个外人插嘴吗？黄淼气得一屁股坐在沙发上行，我倒要看看你们能聊出来什么好屁吗？我拱火，我嫂子还怀着孕，你个外人出去，别在我家气。他黄淼气得脸红脖子粗，拉着卢振往外面走。卢静，你记住你说的话，以后别来求我们。我接话，求你们赶紧走吧，我家都被你们熏臭了。嫂子走后，哥哥夸我刚才说的不错，卢振那玩意还真当自己是大哥了，听说他做养鸽子呢，也没说给你这个怀孕的妹妹弄点鸽子汤。呵呵，什么破哥不要也罢。嫂子也说，就是我从小学就看我不惯我哥，一副训斥人的样子，小时候训我就算了，现在来训我。老公，你淼也跟着来训我，什么狗屁玩意，我听着他们的吐槽实在太爽了。嫂子这人的德行果然是一如既往的差劲，别人帮他来落井下石，真缺德。嫂子叫来了她的闺蜜，奈了委屈巴巴的诉说着苦楚。娜娜满脸担忧，那你偷偷吃药啊？我老公管得很严，要是发现我偷吃了药，估计得把我的零花钱给停掉，我本来就没上班，没工资，没钱花，那得难受死。我娜娜皱眉，那咋办？嫂子一直叹气，也不说怎么办。好，就只说你是我的好闺蜜，就只能靠你了。娜娜一口答应。好，我给徐涛说，当天晚上哥哥回家，对着嫂子一顿数落，都说家丑不可外扬，你说的比谁都快，还让娜娜来数落我，你男人的脸被你丢光了，你零花钱都给你扣了。嫂子忙解释，不是我莫让娜娜找你说这事，我根本不知道是娜娜主动找你了，我都给她说，我现在喝的中药降血压呢。哥哥明白了，拿起来手机对娜娜一顿输出，从屎尿屁问候到对方8倍，祖宗最后还补上一句，我媳妇说了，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，她和你绝交了。娜娜不信，还让嫂子亲口说，嫂子在哥哥的怒视下说了，绝交的话还断。电话后，哥哥身心愉快，奖励嫂子的大红包，嫂子趁机多要了1000块钱的零花钱，就这样没了闺蜜她也不难受，可零花钱的快乐很快被身体的不适给冲淡，她要想别的招数啦。出血了，出血，赶紧送我去医院。嫂子在厕所里大喊大叫，妈妈吓得赶紧往门外跑，要去拜托邻居送嫂子去医院。我拦住妈妈，妈，你别急啊，你想想，今天你刚杀了鸡，准备吃鸡肉，嫂子就出血了。嫂子冷静下来，你啥意思？村里不是有个会算命的，让他来看看呗。行算命的王婆子来了后，盯着嫂子看了又看，把点燃的符放进杯子里，喝了一大口吐，在嫂子脸上坏了，她连连退后好几步，现血光的孕妇，冲家宅啊妈妈，吓得脸色惨白。那咋办？冲了家宅，那我家都遭殃了。嫂子欲言又止，像吃了个苍蝇一样难看。王婆子眼珠子咕噜噜的转，我这里有开过光的佛珠，你们家每人带一个就能躲过去。这血光之灾多少钱一个？5004个就是2万。妈妈吓得就要去拿静静啊，妈存的钱不多，这本来是给你生孩子的钱，到时候就只能给你1000了。爱财如命的嫂子连忙阻拦，不行，不能给，这是骗人的。王婆子眼看着到嘴的肉要飞，又说，嫂子是被邪物上身了，僵持不下。嫂子最后只能坦白，这是鸡血。王婆子被赶了出去，妈妈气得狠狠数落嫂子一番，嫂子理亏也莫多说。经过嫂子这么一闹，只要她在喊着这里疼那里痛的都没人搭理她。狼来了的故事到什么时候都是适用。时间过得飞快，嫂子的肚子明显带了起来，妈妈什么都不让她做，她每天就是吃了饭后躺着玩手机，躺累了睡觉完来后又吃饭孕早期孕吐，结束后她的食欲很好吃，东西也不忌口。等到唐奈流程说，哥哥用 AI 知道了原理，再次斩钉截铁的安排到买个是只在家里测就行，去医院喝抽。3管子血那不是找虐吗？嫂子也同意，我看有的孕妇说，因为做这玩意都呕吐了，这还算是轻的，还有晕倒的这件事就这磨拍板子定下来了。为了让试纸数值漂亮，
嫂子在测之前的前1周不吃碳水，每天1万步以上，空腹血糖都有点低了。医院喝糖水，她就吃了鸡蛋和牛奶，测的参1和参2都10分的标准。她可真是个大聪明，妊娠高血压和妊娠糖尿病一起来了。好景不长，嫂子孕晚期突然精神失常，癫痫发作，躺在地上抽搐昏迷过去。妈妈叫来了跳大神的，一看人躺在地上吐白沫，吓得赶紧走人，让赶紧送医院去了。就近的医院，嫂子被紧急推进手术室进行剖腹产，孕妇和胎儿情况都不太妙，都可能出现最坏的情况，请家属签字。妈妈脸色惨白，大喊保小孩保小孩，大人可以不管，一定要小孩过来的医生莫好气催促，赶紧签字。哥哥刚拿起来笔准备签字，被妈妈推到一边，不保证保小孩我们是不会签字的。医生是真无语了，是不是看电视剧看多了默那个说法，我们会尽全力的。妈妈还是要让医生说，一定能保下来大孙子才行。医生无奈看向我，你是家属，妈妈上前挡住他，不是做不了，代表我乖乖的做个隐形人，千万不要引火上身，这是我求之不得的。又来到了比较权威的医生，当场训斥孕妇，在手术室里经受着生死大关。你这个做婆婆的要放弃她的生命，你想想，你作为婆婆考虑过自己儿子的感受吗？你能陪你儿子一辈子吗？你可以没有儿媳妇，你的儿子可以没有媳妇吗？妈妈百口难辩，周围都是在里面做手术的家属，他们很共情，数落起来。妈妈脸上挂不住，拉着我往原点的方向走。哥哥签了字，一切都等着手术结束。我看妈妈一直双手合十，嘴巴里念叨着什么，想必一定是保佑大孙子之类的话，恐怕要让你失望了。妈妈是男孩，10斤2两侄子出来了，但是护士并没有孩子出来，直接送到保温箱。妈妈大呼小叫，我的大孙子呢？让我们看看。护士解释，小孩的肺发育的不成熟，肺部还有积液，现在得监护起来，要不然呼吸上会出现问题的。放你娘的屁，我看你们就是想把我的大胖孙子给换走。妈妈说的振振有词，医院里就容易出现换小孩的现象，俺家可是小男仔，别给弄丢了。护士不想多说了，还有孕妇现在情况不好，你们要多等会。哥哥求到护士一定要救我。媳妇啊，妈妈还捶了胳膊一下，你看你一点也没有当爸爸的样子。又等了2小时，嫂子才出来，脑出血，脑部做了手术，醒来以后连说话都说不清楚。妈妈和哥哥去闹事，说是医生给做坏了手术。为了更好的反驳，哥哥还让我做 AI 同步翻译，也就是把医生说的都给记录下来，然后让 AI 来反驳过去。这是我可不来。哥哥捶了我一圈，你有屁用？医生耐心解释，产妇高血压太久了才造成的心血管疾病，你别以为就你一张嘴什么都会说，就是你们失职，赶紧赔偿，不然告到上面你主任的位置保不了。哥哥快速的拿起来 AI 出来的内容，一边让妈妈举起来手机收集证据，一边洋洋得意的读起来。王医生，我郑重的通知你，我现在合理的怀疑你们医疗团队在手术过程中出现了失误，造成我方家属本不该存在的严重损伤，向我方提出以下诉求，希望你以及医院能立即重视并妥善处理。第一，我方要求立刻封存此次手术的全部病历资料，王允许我任何的篡改和遗漏得交到我手里，我来亲自保管。第二，必须将此次医疗事故列为医院今年最重要的案件，造立专门的调查小组，每天给我汇报调查进展。第三，我方患者，也就是我媳妇卢静的后续治疗情况，要请国内最顶尖的专家来治疗（括号这里所产生的费用全部由过错方，也就是医院来承担）。第四，我方要求给予合理足额的经济赔偿补偿，包括但是不限于医疗费、误工费、护理费及造成的残疾赔偿金，对我们造成的巨大的精神损害。特此说明，这里包括我妈以及我妹妹和我儿子的精神损失费。除此以外，我方因为你的手术失误造成了后续不能再次生育孩子，而我准备是要3胎的，这造成的损失都要一起补偿。哥哥说完，全场冷汗，只有妈妈拍手赞赏啊，你可真厉害，你这说的一愣一愣的，我都听着一愣一愣的，说的真好。哥哥得意晃晃手机，你也不看看我手里拿的是什么？聪明人就是要利用好手里的工具才行，事半功倍，都不用找律师了，我就是律师，我只能心里暗自给哥哥鼓掌，说的真好好的，我都想找个地缝钻下去，尽可能的往旁边站，以防别人把我也和他们归于一类，医生也不怂。这件事自然会有人来处理，我作为一名医生，对得起这一身衣服。哥哥冷哼，等会瞧，接下来的几天，哥哥都让医生给嫂子和侄子用最好的药。妈妈不放心，这钱可是从咱们口袋里拿出去的，是咱自己的钱。哥哥不以为然，这怕啥？这些咱们先垫付，这么大的医院还会缺这20万吗？这可是3甲医院。妈妈不太放心，让哥哥问。哎呀，哥哥问了，哎呀，问题2，10万块钱医院能赔偿的起步。 AI 综合分析得出的结论，大医院配得起的。哥哥啧了声，让妈妈看。妈妈信了。嫂子在病房，
侄子在保温箱里，嫂子大小便失禁，妈妈给换了几次，不换了，哥哥也不给换，就让我换，我也不想换，可是拉了尿了，他不舒服，还会有味道，所以我就喷了空气，清新剂清新了许多，反正妈妈和哥哥也不在现场，就让嫂子难受，嫂子拉了3次，我都没给换，她难受的不得了，用不直的舌头骂我，你不要脸，快点给我换，我双手交叉，居高临下的看着她，前世我被砍死的时候，她就是这样高高在上的看着我，眼神里都是比风水轮流转，轮到我了，我缓缓的伸手靠近，她依旧虎视眈眈，下一秒她就老实了，露出祈求的目光，我收回手，手中的针意一生灰，在医院住了1星期，眼看着妈妈和哥哥存的钱都拿出来玩，口袋里还剩下不到1万块钱，可一秒给的结论就是付出手术的医生没有半点的失误，并且还非常顺利，完手术住。简单来说，如果不是他嫂子和侄子都是要保不住的。哥哥傻眼了，连声道，不可能不可能，你们包庇，我要报警，并且还要找律师起诉你们行动。很快，警察了解情况后，进行了全方面的调查，最后只能进行了调解，这是真不怪人家医生，主要责任还是你们。一开始，哥哥和妈妈都死鸭子嘴硬咬着不放，后面找了律师，认清了现实，开始死皮赖脸的必须要赔偿错。医院虽然没有，但是赔偿必须得给，这是妈妈和哥哥商讨出来的结论。我躲在暗处，悄悄给录音下来了，其余时间我纯纯当个摆设，问我东西就装傻，充能脸一昂，白痴一样啊，啥不知道不清楚，不明白不懂。妈妈和哥哥你一言我一语的骂我，读书读傻了，成不了大气候，上辈子会因为这些话伤心难过，现在又不会了，随便怎么骂，我都不参与，就看着你们一步步的走向深渊，永无复活之路。我把录音匿名交上去了，妈妈和哥哥的阴谋被戳穿，还想死皮赖脸，但是警察不给机会了，寻衅滋事要被抓起来的，于是我们只能灰溜溜的一起滚了。嫂子坐在轮椅上，哥哥推着妈妈抱着巨大侄子，而我扛了大包小包，走在最后面出了医院。人家一家4口早就开车走人了，如今嫂子和侄子的命运已然和前世不同，妈妈和哥哥也会在重担之下蹉跎一生。我还愣着干啥东西，往垃圾堆一扔，如人家李默存款。哥哥每天忙得不可开交，妈妈留在了家里照顾一大一小。他打电话给我贝贝啊，你能不能退学回家里帮我等等？于家默默好好等小子强长大点，你再去上学。我如在学校，是你家里的吗？想退学就退学，想上就上啊妈妈。生气的，你怎么这么对我说话？你要是不听话，我就把你的生活费学费全部给你断了。就我要你有钱，妈妈还没有我有钱。如我考上了大学，很好，又是在大城市，光是找家教就能1小时200-300块钱。说实话，有了钱真是有了底气。妈妈实在是没想到，我竟然变了样，还敢顶撞廖如，突然怒喝一声你是谁？我不管你是谁，你快点从我女儿身上出去，不然让你魂飞魄散。妈妈还以为我是被脏东西上身了，搞笑。我斩钉截铁的再次告诉她，不会回去，便挂断了电话。短暂的平静了，个把月又闹蛾子。我不接电话，竟然是辅导员给我打电话说，我妈妈的电话打到校长办公室去了，可真是会利用网络资源找联系方式。我不得不回过去电话，妈妈哭哭啼啼，强没了，我没了，挺好的。妈妈疯狂的嘶吼，你说这话对得起良心吗？这是你亲侄子，这是你的亲侄子，你照顾1天了吗？你1天都没照顾过，你还大学生呢，有你这么当姑姑的吗？我要给你们校长举报。你妈妈啪了一下，把手机挂断，她气成这样，绝对是真的是举报了。我不在乎的啃着汉堡，看着综艺，喝着可乐，乐呵呵。没多会儿，妈妈打来电话，你徐贝贝，你还真是有本事，就连校长都向着你啊。妈妈很疑惑，你没钱没势，没背景，还能让校长高看你一眼，我是不信你有什么真本事。他话锋一转，变得更加刻薄尖酸，你年纪轻轻，做那档子不干不净的事，你以后别回来了。我不是你妈，你不是我女儿，幸好我也早就不拿她当妈妈了。上辈子妈妈虽然没参与砍死我，但是她包庇哥嫂和侄子说我是心理要强，太自责，所以自己了断了。她甚至都没悲伤，就花着我的钱快活的生活了，对她没有多余感情了，如果有，那也是恨好断绝关系。哎，你可真是狠心，刚才是我冲动了，你到底是我身上掉下来的肉，不该那样说你。妈妈缓和语气，你先回来吧，等你回来我们再详细说。哎，老许姐在家呢，给你闺女找的对象找来了。随着听筒里这段话的出现，通话戛然而止。这是给我找了对象，让我回去结婚，卖我要彩礼钱呢，为了让我回去还编造侄子死亡的消息，可真够狠的。接下来几天我忙着上课，周末去兼职，这件事也就莫在意，侄子的好坏和我没关系，
钱是我让嫂子吃药，给了侄子健康的身体，给他买衣服、买吃的、喝的，读书了，开始上学了，各种学习机买个不停，每次都给我打电话说学习成绩好。过年回到家就发现成绩一塌糊涂。至于我给他买的学习机、学习资料、材料都被他卖了，对他好也好过，我没任何的负罪感。闲下来刷视频，结果看到了妈妈在直播，在直播的竟然是侄子的丧事，他真的死了。弹幕上有人问怎么死的，没人回应，剩下的都是安慰的，也有送礼物的，也有还不少。一场直播1、2千块钱是有的，我关掉了直播，他们怎么做和我无关，我选择不看，但是亲戚还会转发给我，顺便吐槽几句，果然一搭没一搭的回消息，果然你家又死人了，你嫂子死了。我突然想到某些东西，却点开了妈妈的直播，果然妈妈在红红眼眼哭着，老天爷是不是专挑苦命人欺负啊？孙子刚走，这媳妇妇又走啊，这还怎么活啊？弹幕上有人问怎么死的，妈妈还是不回应，只是一个劲的哭，说了1、2句命苦的话就开始抹眼泪，眼泪掉不下来就躲出去，屏幕喷了点辣椒，眼泪流得哗哗的。有网友发现不对劲，主播脸上怎么有辣椒面？还有人质疑是不是真死了？妈妈慌张的拿起来，手机转了过去，弹幕上飞快的飘了一层，吓死了，吓死了，真的是真的，我们都信了。直播间被封了之后，妈妈的直播间再开，官方没给流量，都是10人以下。这件事我总觉得没那么简单，果然再次爆出来，竟然是以新闻的方式。果来嫂子卢静的哥嫂，也就是卢震和黄苗，两人本就憋了一口恶气，见卢静死了就去要钱，钱没要到，倒是发现了蹊跷的地方。妈妈在连连逼问之下十分慌乱，卢震2人报警，这一查真相水落石出，妈妈和哥哥对于嫂子和侄子心生怨气，再加上挣到的钱每月都所剩无几，这一合计就打算离婚，让嫂子把侄子带走。嫂子不同意，说话不利索，但是表达清楚了，我现在的一切都是你们造成的，我不走，你们要养我一辈子。这话可真是戳到肺管子上了，本来就嫌他是累赘，现在更甚，侄子已经脑损伤，智力发育超级缓慢，傻子一个没啥流量的哥哥就把小孩给闷死了。妈妈负责开直播卖惨挣礼物钱，确实只好使，就动嘴皮子的功夫1、2万块钱到手了，可后面都不行了，一天几毛。于是两人就把主意打在了嫂子的身上。哥哥没有半点留恋，故技重施，想要急用嫂子的死再次捞钱。这次玩脱了，妈妈和哥哥都进去了，哥哥是主犯，被判处了无期徒刑，妈妈是从犯，被判了10年，这是他们该有的结局。